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厨房美食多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的最大动力。又到了感冒咳嗽高发的季节，尤其是家里的老人和小孩，特别容易感冒咳嗽，让人非常的烦恼。为什么花这么多钱，吃这么多补品，还有咳嗽药都没有见效好转？咳嗽其实是一种自我保护的机制，引起咳嗽的原因有很多。如果治疗不对，就是瞎折腾，久咳不愈，还会造成肺虚。今天分享一个秘方给大家。我家隔壁阿姨全家人咳嗽以后，尝试了很多方法，也吃了很多的药，迟迟不见好转。刚好附近的一位老中医告诉他这个秘方仅用了3天就好了，针对润肺止咳是非常的管用。老中医也告诉他，在诸多的中药材里面，能够止咳的药物也不在少数，但是大多数的药材具有一定的治疗特点和局限性，而有这样一味止咳的良药，对于多种咳嗽都有良效。古人赞誉它可以润肺气、止咳嗽，无论是新酒咳嗽、寒痰咳嗽，或者是体弱咳嗽，都可以用它来治疗。这味中药材就是毛根。白毛根是我国一种传统的中药材，在我国大部分地区都有生产，其主要的入药部位为干燥的根茎部，它的药效作用是非常多的。很多中药配方都有白毛根的存在。那么白毛根具体的功效有哪些呢？第一，白毛根是一种寒性的中药材，有着凉血止血的功效，可以对人体的血液起到缩短血浆覆盖的时间，而且白毛根有着去肺热的功效，对因肺热而引起的咳嗽有着比较好的治疗效果，还能够降胃肺之气，有着降逆、止呕、止咳、止呕的功效。白毛根的姜汁也是非常多，因此有生津、止咳、清热、消毒的功效。同时白毛根还能够增强人体内巨噬细胞的吞噬能力，可以增强人体的免疫能力。第二，白毛根含有丰富的钾盐，钾盐能够起到利尿的作用，对水肿、热淋等疾病的治疗作用是非常不错的。白毛根还具有一定的抗肝炎的作用，是非常适合乙肝患者服用。同时白毛根含有大量的多糖，这些多糖对于人体的血糖、血脂能够起到调节改良的作用，能够降低人体的三高，因此也适用于心血管疾病患者。而且白毛根还能抑制吉利杆菌，可以起到一定的抗菌作用。白毛根的用量一般5到10克就可以。先把准备好的白毛根放在一旁备用，接着再准备8颗甘草。甘草在我们生活中是非常常见的一种中药材，对于疾病的控制以及预防有很好的辅助作用。日常服用一些甘草还可以起到保健的效果。甘草主治清热解毒、祛痰止咳，有补脾益气、健脾胃之功效。功效一，止咳润肺。甘草具有较好的止咳润肺化痰的作用，对于感冒发烧的并发上述症状有着很好的效果。如果将它搭配桔梗使用，会起到很好的利咽化痰的功效。第二，可以消炎杀菌。甘草含有3萜类化合物以及黄酮类化合物，具有很好的杀菌作用。第三，缓急止痛。甘草对一些急性的疼痛有着很好的缓解作用，如果将它与芍药搭配，能够更好的抑制胃疼。第四，可以补脾益气。甘草能够顺气，促进心火的发泄，帮助情绪的稳定。此外，它对脾虚也有一定的缓解作用，能够帮助补脾。第五，调和药物。
甘草能够帮助各种类型药物的调和，使它们能够起到相辅相成的作用。第六，可以清热解毒。甘草可以泻心火，有清热解毒的作用。现代医学已经证实，甘草有较好的解毒功能，还能抑制胃酸分泌。适量使用甘草对胃肠道溃疡病也有一定的预防和改善作用。接着，我们将白茅根和甘草放入清水中，将它清洗干净。洗干净之后，先放在一旁备用。再准备一个罗汉果。罗汉果也是中医中常用的生津止咳的中药材，有生津止咳、清肺润肠的功效，适用于肺热或者是肺燥咳嗽，主要辅助白热、咳痰、咳嗽、血燥、便秘的症状。第一，罗汉果可以清热润肺，罗汉果泡水喝性凉，可以散热，所以可以起到清热润肺的作用，改善肺热引起的咳嗽症状。第二，可以润肠通便，罗汉果泡水喝里面的膳食纤维成分有利于促进肠道蠕动，能够起到润肠通便的作用，缓解便秘的症状。第三，抗菌消炎，罗汉果泡水喝能够抑制便血泥球菌生长，所以可以起到抗菌消炎的作用，预防上呼吸道感染症状发生。第四，可以美容养颜，罗汉果泡水喝还有维生素 C， 该成分是一种抗氧化剂，摄入之后可以帮助清除体内自由基，延缓细胞氧化的速度，减少有害物质在体内沉积，有美容养颜的功效，可以改善皮肤暗黄无光泽的状态。罗汉果清洗干净之后，将它掰成小块，这样更容易让它的营养成分煮出来。接下来把所有的食材都倒入锅中，再加入1000毫升左右的纯净水，开大火给它煮上30分钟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个留言和每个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。请在底下留言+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半个小时之后，这个止咳化痰水就煮好了。白茅根搭配甘草、罗汉果，止咳效果是非常好的。无论你是新出现的咳嗽，还是久咳不止等情况，都可以起到止咳的效果。在各大医学中记载，用茅根来止咳的叙述不在少数。将它的汁水倒入杯中，趁热就可以喝了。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。点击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。我是多多，我们下个视频见啦。